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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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小狗的弄堂。哎，这么热闹呀！哎呀，前面好像是在举办动物展览吧？太好了，动物展览我最爱看了，快走走。哎，卖小狗了，名种小狗，800块钱一只。哎，卖狗了，卖狗了，看名种小狗了。任意选购，800块钱一只。这条狗我要了哈，给我多少钱呢？这是什么？800块钱一只。哎，你是谁呀？嗨，你怎么独自躺在这儿啊？大头儿子，你在干嘛呀？你在跟谁说话？小头爸爸，我想养它。哦，这是谁家的小狗娃呀？怎么会摆在这儿呢？一定是人家不要了，把它扔在这儿了。多可爱的小狗啊！他们不要，我们要了。跟我回家去吧，小狗狗。哎，我的小小超级金刚。超级金刚，过来，站直，转圈，一二一，原地躺下，打滚儿，嘿嘿嘿嘿，接着，好样的，超级金刚。别生气，以后啊，我天天带你来穿弄它，好不好？小狗，他是我爸爸从市场上给我买。